来跟各位解释一下这个避震器的上座哦，可以看到，它现在升高悬空，哦，没有间隙。好，现在间隙很大，来升高，有没有？一旦轮胎悬空，它又下去了。OK， 比较这边，这左前这个好的，它的间隙就没那么大。OK， 这边就没那么大，不过过一阵子应该也会。OK， 这就代表上座它整个轴承呢跟橡皮是已经快脱壳了，哦，所以产生很大的间隙。好，停一下哈，你看这个间隙很大。OK， 这边你看没什么间隙。